相声大会这算开始了。对呀、啊，我们小哥俩给您表演一段。可不，可能有观众对我们哥俩不大了解。哦，不熟悉，没有关系。怎么呢？简单的介绍一下。好啊。首先来说啊，站在我旁边的这一摊，哦，我，他是我们德云社当中的一个相声。这摊像话吗？口误。这一抛，哎，在我们德云社后台来说是一个。这抛也不对啊。这一坨，嗯，是我们后台当中说的。我离不开屎了，是怎么着呀？你怎么生气了？不是介绍你怎么？你怎么这仨里边你挑一个？我挑哪个？我挑、啊、介绍应该是这位，哎，叫做曹鹤阳，是我。我的名字叫做烧饼，是他。今天特别高兴跟他在一块演出哦，打后台，嗯，把您踹上来啊！哎，是给大家伙说一段。不是咱俩多大仇啊？什么叫踹上来呀、啊？给您轰上来啊、哎、不是，不是，滴喽。哎，给您尿不是？嚯、哎哎哦，那你这尿路够宽的，您这个啊。给您拉出、哎、不是？不是，你离不开下三路了，是怎么着？给您给您放出来。行行行，哎，给您洗，我给你找点纸去，要不？不是，我怎么形容？不是，你这都不是人话，怎么那叫请出来。对对对，给您请出来。哎，对，哎，说一段相声。对，您看啊、嗯，两个人往舞台一站，嗯，每个人的区别就分现出来了。什么区别？你看他了吗？我呢？小伙子长得漂亮啊，也没有。有一个现代的流行词叫什么呢？什么呀？高帅富。高帅富。哎，说明你长得高，特别的帅。哦，特别的富态。富态是胖吗？啊，是富有吧？对，高帅富有钱。我不爱这是真正的屌丝男侠。哎，听说这句怎么跟骂街似的？这是老屌丝了，我跟你说吧、哎、可以了，可以了。58年的屌丝，我跟你说，那我直接死去好不好？真正是家里边趁着有钱啊，也没有什么，不是当着您各位吹牛啊。我能跟他在一块合作，心里边非常的高兴。是吗？请以后台瞧见人家。怎么了？一年全出去玩去。哦，我乐意转。我们在后台基本上一年能瞧见两回。哦，是啊，清明一回、哎、7月15一回。哎，我跑出来我哭的呀。哎，行、啊、我跑出来放风来了，是怎么着啊？给我们后台那小孩都吓完了。我也常来后台嘛。就说人家有钱啊。也没有，不止这个说相声吃饭。嗯，您琢磨人家逛街的地儿跟我们都不一样。有什么不同啊？我们逛街去哪儿啊？我们逛街去动物园批发市场，哦，就旁边啊，巨龙，呵，菜百，哎呦，菜市口百货批发市场，哦，不是买黄金那个，哪买得起啊？黄瓜我都差点买不起了，我跟你说吧，哎呦，大葱都8块多一斤了，知道吧？是是是，那玩意儿都痛快。哎，新百，新百是哪儿？新发地百货市场。合着那够远的，哎，经常去这地儿，人家不一样。我呢，大商场。有多大呀？老么大的大商场。老么大有多大呀？的大个的大商场。您这都哪儿的词汇啊？的、哎、大经常到那儿买衣服消费去。哦，我们穿衣服讲究什么呢？什么呀？衣不露体就得了啊，挡得住。人家不一样。我呢得穿出时尚，哪还有那个范儿，你知道吗？您这都偏瘫的范儿、哎、您这都真是，台上你看着穿着演出服没办法，嗯嗯，到了台下人捯饬的非常的鲜艳，我觉得挺普通啊。里边穿一个啊骚粉的跨栏背心，什么话还骚粉、哎、骚粉的跨栏背心啊、嗯嗯、哎，体现出您这个屌丝男性的这个特质是吧、哎、好嘞，哎，骚粉的跨栏背心、嗯、然后外边呢、嗯、来一个淡蓝色纱料的衬衫，这得什么模样、啊、哎，系这么一个荧光绿的领结啊，拿着一橘黄色的皮包啊，往三里屯这么一站，来呀、啊、大哥，来呀、啊、行，来来来，聊会儿呗。行行了，我半夜跑三里屯等活去了，是怎么着？有钱人啊，各位。谁有钱人这样 啊还拿一包，我还这样，我二椅子呀，是怎么着？体现出您这个男性、啊、可以了，可以了、哎、正常。有钱，真正这说您有钱您应该高兴。这什么模样？逛街吧。嗯，什么叫东方新天地、啊、哦，大地儿了。哎，哪个叫银泰啊？嚯、嗯、什么叫星光啊？ 哦哎，什么叫国贸？经常去转转呗。去逛街不是说一人就去了啊，后边的给得带俩跟班的。
哦，帮忙的吗？拎包的，是是是。哎，他逃了走，后边这俩这样啊，行行，这俩人再拿板砖拍死我，我告诉你，他都是挂东西方便坠的。我得买多少东西？拎东西坠的，哎呀，沉、啊、着、啊啊、呢，买的东西多。嚯，人家的宗旨是什么呢？什么呀？只要我这手，嗯，摸过的东西全要。那是因为我喜欢有钱，对吧？对，我全要。嗯，刚逛没三分钟，哦，这俩就扛不动了。怎么呢？买了四扇门，六部电梯。哎，这，给沉的呀！行了。还有两部滚梯，实在扛不动了，你知道，扎的很啊，扎的很。我有这毛病就别瞎摸了。扎，要不这样，我摸俩女的好不好呢？你说，要了命了！那地儿也不卖，知道吗？知道吧？下回摸母狗就行了。哎，叫哥哥，好好好、啊，这都什么玩意儿？你瞧人家这消费的高档，平常我们出去，你说我们走累了啊，弄崩矿泉水哦，吨吨吨吨吨喝下去、啊，人家绝不。我怎么了？丢人！这是喝矿泉水，我们喝水当街喝是吗？啊，不能够。那怎么办呀？中国大饭店，炫酷、哦，专门喝水的地儿。嘿，对不对？嗯、到那谁喝自来水啊？那喝咖啡知道吗？真谢还咖啡、哎，咖啡，卡布奇诺的咖啡知道吗？听着都恶心，哎、您知道吗？喝卡布奇诺的咖啡知道吗？哎呀，哎，喝这卡布奇诺的咖啡得活活卡死，知道吗？哎，你现在就快卡死了，我告诉你。喝咖啡，我跟你说吧，嗯，真正你像你们就指我，像你们那个喝那个星巴克那个。人家叫星巴克，不是星巴克。星巴克呢？咖啡那叫咖啡吗？你那是给人扒了，啊、不是星巴克。你看，你看那像咖啡吗？怎么了？对不对？你看那娘们多脏，哪娘们脏、啊？头发都敢沾了，你看看，你娘们那头发都滋楞着，你看看。你说人家那 logo 啊，对不对？还好意思喝咖啡呢？对不对？你怎么着？你不弄点飘柔，你洗洗吧？行，对不对？伊卡路，对吧？这多甩，你知道吗？对不对？最美的沙靴，你不来一瓶吧？下次把那娘们剃了，换成你，我告诉你，大的咖啡销量，我跟你说，真正是上去了。你来一骚粉的衬衫，我告诉你，你比我像等活的，我告诉你，确实，人家就高消费，嗯，喜欢这个奢侈的生活。当然我就不一样了、啊、你怎么了我这个人比较宅哦哦，我是一个宅男还真看不出来我、哎、您没看宅的一脸包你那种 哎呀这是跟家憋的吗跟家憋的、哎、你要去串门这包就下去了我跟你说哎呀行啊这玩意儿听着都难受哎确实人家经常的出发晚上玩去啊转一转吧去那个地儿咱也没去过什么呀叫什么夜店咱也没去过现在年轻人都喜欢去、哎、就夜不上开的那个地儿 啊晚上夜店像什么、啊、什么 7-Eleven 啊、哎、快客呀、哎哎、肯德基呀、啊、行都说去那都是非常潮流的可以了疯那是夜店、啊、点一薯条点一可乐摇晃一宿你还得穿那骚粉的快乐卫生没有玩会儿啊来大哥不是我跟你这思维都聊不到一块儿去现在啊那玩意儿那要是摇晃洒了怎么就反正就是那声音特别的震撼啊对 对就是那个放的音乐都是声音特大、啊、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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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你这是哪年的曲儿了这是我太老了这个我那就还叫蹦迪的时候、啊、去那夜店我没去过、啊、你还没去净听人家说高消费、啊是啊、去不起啊人经常去、哦、说在工体那一带我没去过、啊、那比较多呀哎像什么 Mix Vex、哎、Coco Banana 美丽会 Baby Face 我没去过人家经常哎你死不死我都知道这么多我告诉你哎经常去我们蹦不起这迪一蹦一回迪好几万我们蹦不起哦、我们也就蹦野迪、哎、蹦野迪野迪怎么蹦啊很简单啊啊！首先来说你有一个包容一切的心就行就是胆儿大呗哎对了、哦、哎首先来说你的必需品有一样什么呀山寨鸡为什么要山寨鸡因为什么呢山寨鸡就是牛啊哦第一来说待机时间长嚯、哦、第二来说功放的声音大听得清楚哎太对了、哦、这手拿着一瓶普京不是俄罗斯总统啊啊是普通燕京简称普京、哎、普通燕京就普京哎拿一瓶普京这手拿着这个山寨机嗯、哦、放上是是是出卖我的哎哎哎哎哎对德国里行哎哎你啊去地铁里还能挣着钱我告诉你啊、哦、对
真是就包容一切的心，你知道吗？就是不要脸呗。哎，我们不行，我们这偶尔这么放荡，哦，知道吧？像人家经常性的，哦，啊，我们也就跟家没事看个书，哦，学习学习。我这个孩子比较文气，我真看不出来，真是像骚气，你啊，像文气，特别的内秀哦。你要仔细看，嗯，乍一看可能看不出来，哦，仔细看根本就没有。哎，对对，那还说他干嘛？特别的文气，打小我这人就好看书。真的假的？嗯，但是我这人就有点偏科，偏科。人家学文科，学理科，哦，两样都不学。那您学死科？哎，死，那就是作死。我跟你说，行，老师没歇死你啊？就是、什么叫死科？为了把毕业证混下来。那您这就是对付。哎，小时候我就偏科，哦，好学文学，好学历史。哎，这个好啊。哎，后来我父亲觉得这不行。怎么呢？孩子，你这样哪能行去？哦，算数算不明白会吃亏的。是是对吗？嗯，你干脆吧，怎么着？给你报一奥数班得了，奥林匹克。哎，学奥数去。哦，我打小就抵触这奥数，我说我不去。嗯，我父亲骗我。怎么？奥数其实没什么。哦，就是跑那儿游游泳啊，打打乒乓球啊，就这个。啊，锻炼身体。后来我去了。啊，第一天去呢，我穿着游泳裤衩去的。哎呦，还丢大发人了，很尴尬呀。我这一年都抬不起头来，我跟你说。谁让你这么实在的、啊、我对这门艺术确实的放弃了，我跟你说、打小我就喜欢看课外读物，哦，学习。哎，家里边有这么一后一摞的成本的成套的那个，嗯，叫什么什么呀，什么名来着，我这你想想，那么厚，什么呀，十万个咋整的，哦，十，就这书。哎，您等会儿，来来等会儿，什么十万个咋整的，没事，不是，您这是东北出版社出版的吧？什么叫东北出版社？什么叫十万个咋整的？废话，这要换别的省出版应该怎么叫啊？唐山的就是十万个妈呀啊，这叫什么味儿？这是、啊、十万个为什么？十万个走啥呀？啊，十万个驴肉火烧呢？你讲、十万个干什么的呀？这是啊，神奇，十万个为什么？十万个它就是 100 what 啊，还能翻译成英语啊？你玩呗，对吗？100 what 这东西上讲究是吗？书多，什么都有哦。生活小常识，对，哎，科学小百科，嗯，什么叫天文地理一部星象，生物学物地理学物质，这都有啊，都能学着。当然了，打小就培养这个、好啊，开始养鱼。养鱼，哎，养鱼活学活用啊，小动物嘛，哎，也鱼是哪个形的啊，什么样的，嗯，哎，怎么炖，是，哎，怎么煮，等会儿烹调方法更具体、哎、那就不用那个藤汉桌的 what 了啊，直接来菜谱挺好，就说这意思呀、啊、养花、啊、这花什么品种，嘿，哎，什么物种，嗯，喜阴喜阳，这都得研究，爱学习嘛，哎，养小动物，父亲说了得养小动物，嗯，打小培养这个爱心、啊、长大了贡献社会，嘿，好吧、嗯、给我买了一只小白兔，哎、啊、这好啊，这也有研究，嗯，看这书，小白兔属什么的，嗯，哎，小白兔属兔子的，哎，看属兔废话，哎，小白兔看它吃什么，嗯，喂它挺好，越长越大，越长越大，嗯，有一天出去玩去了，转天回来兔子不翼而飞了，有哪儿去了，问我父亲吗，啊，我说爸爸，这兔子呢，啊味儿不错，哎，不错啊，你爸给炖了啊！哎呦，哭了一个多礼拜啊！小孩嘛，后来决定了，嗯，只要是这个餐桌上出现的不能养，啊，能吃的不行。哎，后来决定了养一只、哎，养屎壳郎。你爸吃不了，我告诉你。废话，有他妈养屎壳郎的吧？我跟你说，你适合养屎壳郎。为什么呀？我把你推走，我跟你说。行行行，你才粪球呢！你是人吗你？你不是怕你爸给废话？现在上哪儿找屎壳郎去啊？对吧？找一垃圾场，你灌点啊！废话，找得着我就找了，对吧？养了一只，养了一只狗。哦。哎，养了一只小狗狗。哎，对你。哎，说狗，别看着我，行不行？你、哎、养了一只黑色的拉布拉多。啊，那狗聪明啊！哎，黑色的了，起个名字非常好听。叫什么呀？叫杰克斯派瑞。哎，杰克斯。不是你家里比海盗看多了是怎么的？哎，他是个船长，其实、啊、不是你们家那个拉布拉多平时也娘们唧唧的是吗？没听说过，黑色的拉布拉多哦，知道黄色的叫什么呢？黄哎，不知道，拉布拉西哦，拉，褐色的叫拉布拉屎，哎呀，哎，啊，这仨狗都脱肛，哎，拉布拉，没事、嗯、看书，怎么养这狗？嘿、嗯，多长时间喂一回？嗯，什么时候遛狗？是通过狗的叫声能知道狗需要什么，这都能分出来。哎，对了，嘿，真看不出来啊！你考考我，考，这么办啊？
不是怎么这么别扭呢？听这个，你就是说你叫一声，你考考我。不用了，不用了，您还是自己介绍吧。这我就别说话了。哎，比如说小狗怎么叫啊？您说说。汪汪。哎，小狗，那狗跟缺心眼儿呢。汪汪，那叫小狗啊。小狗，大狗呢？汪汪。哎，大狗就声大。哎，大膛大的，声还大。对对，肺活量大。哎，哦，还有呢？护食你别碰它。嗯。哎，要是敌人呢？啊，真有劲儿啊！哎，啊，品种什么的也能学吗？知道藏獒怎么叫吗？藏就大狗呗。不对不对，啊，藏獒记住了，西藏的特别烈的犬啊。啊，藏獒，藏獒啊，怎么叫呢？汪汪，巴扎黑。哎，不，哎，有没有研究？行，哎，汪汪，巴扎黑。哎，行，啊，这叫什么呀？研究的透彻，哎，知道日本有个秋田犬怎么叫吗？这怎么叫啊？汪汪，羊巴爹。哎呀，这狗肯定是个母狗。哎，知道韩国的松狮犬怎么叫？啊，这我知道，汪汪，思密达。不对，那是应该是汪汪，欧巴。哎呀，不能让你猜着，你知道吗？这个表情太欠了，啊，让你猜着那还能行了吗？哎呦呵，哎，新疆就是汪汪，来来，你知道，还不是新疆汪汪打腰子，你这不挺好的吗？哎，知道金巴怎么叫吗？金巴啊，哦，汪汪吃了吗？你那，哎呦，哎，这太贫了，这都有研究，这都有研究。哦，哎，打小时候就好学习哦，嗯，小学的时候，嗯，记忆力好，说相声都得这样吗？啊，对对，记住，记忆力好，大段的台词，嘿，汤汤汤，好几百句，嗯，脱缸而出。哎，对，你行，行了，别臭美，后边上场还得擦话筒，我告诉你，什么意思？那叫脱口而出。我师傅不嫌我脏。哎，啊，那也不行 啊！你们家都上下颠倒着，脱口而出都得记得住。哎，是打小时候的课文，现在就记得住，真的我都记不住了。我一提小时候的课文，大家伙都有共鸣。行，那你说一个我们听听。有这么一个课文叫什么呢？什么呀？叫嗯，小蛤蟆找妈妈。哦，小，都瞧过这个吧？还是那种水墨画的那种。不，哎，小蛤蟆找妈妈，不对，小蝌蚪找妈妈吧？这长大了就变成小蛤蟆了。哎，您这太快了吧？小蝌蚪找妈妈，哎，小蝌蚪找妈妈啊！小蝌蚪啊，有一小尾巴啊，是是是，头里有一脑袋啊，对对对，尾巴啊，有啊有啊有啊。你行，您等会儿吧，您这是故球，您这是。再说你不说就一尾巴一球吗？上面这什么玩意儿？你得这样知道吗？真正的小蝌蚪，哎，行，没有手，哎，你形象，哎，小蝌蚪，对对对对对，哎，小蝌蚪找妈妈，小蝌蚪游啊游啊游啊游，啊，碰见鲫鱼了，鲫鱼，哎，鲫鱼鲫鱼，你是我妈妈吗？哦。鲫鱼说：“我不是你妈妈啊，我是你大爷。”哎，你行，哎，行，别游了，这孩子都是这么学坏的，知道吗？什么叫你大爷，啊？这辈儿在这儿的吗？哪儿有辈儿的事儿？我是你爸爸的哥哥，不是你大爷吗？你大爷，别看着我行不行，啊？哎呦，这辈分啊！行，小蝌蚪说了，去我大爷的，这不就完了吗？就什么不还非得你大爷？你说就你把观众都给带坏了，哎，你管于谦于大爷就去你大爷，大家都这么说，这可是你说的，你太讨厌了。哎，碰见别的了，接着往前游，啊，又碰见那个龙虾了。哦，龙，哎，你等会儿，河里愣碰见龙虾了，那玩意儿碰得见吗？麻辣小龙虾，哎，对，嗨，哎，那不是在那儿，那是在鬼街碰见的，知道吗？啊，那就不是青蛙，那是牛蛙，你知道吗？小牛蛙找妈妈，那是。那应该牛蛙是青蛙的大爷，哎，老有这大爷。哎，牛蛙是青蛙的大爷，下回小青蛙碰见牛蛙，牛蛙，啊，牛蛙，你是我大爷吧？我是你大爷，去我大爷的。这就对了，哎，这玩意儿一定要严谨。行，这不严谨，我跟科学一样，那缺心眼儿，哎，碰见那个龙虾了，啊，龙虾，啊，龙虾，你是我大爷吗？啊，不是，你说，你搅和吧，哎，龙虾，你是我妈妈，啊？我不是你妈妈，我是你二舅，哎，这二舅打哪儿来，哎？往前又接着游，碰见鲍鱼了，鲍鱼，哎，鲍鱼都见过吧？啊，是硬壳的，它没有软组织的啊。对对对，还真像。哎，这么游，鲍鱼，你是我妈吗？再看鲍鱼。
哎，怎么不说话呀？鲍鱼没有嘴。哎，没。这就是缺心眼吧？你就动画片看。鲍鱼有说话的吗？对对对对对。缺心眼，小蝌蚪谁缺心眼？小蝌蚪找妈妈啊？有没有这个？有有有。哎有有哎，还有那个、嗯、小马过河。哦，对，这也有小马、哎。小马过河、哦、不敢过，对，妈妈鼓励他过去了。好，哎，小马也找。嗯，妈妈妈妈，谁是我大爷？ 哎，怎么哪篇课文都有大爷的事？哎，他辈分在什么？后来妈妈的鼓励、嗯、小马过去了、啊、告诉我们一定要勇敢啊，前进、啊哎、不要害怕、啊、对对对，哎，这都是教育我们。当然了，还有什么那个、啊、那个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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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牙喝水，哎，不是不是，小时候就有骂街的课文吗？谁你牙喝水？乌鸦喝水还你牙喝水？这叫什么？这不是，我有点想不起来了，想不起。乌鸦喝水。对对对对对对，就是你喝水。哎，行行行行，没有我的事。就是乌鸦呀，飞飞渴了，地有一水瓶子啊，有一水瓶子，里边呢有水，嗯，可是呢，它那个嘴呀、啊，它够不着那水啊。我说乌鸦也傻呀，怎么了？你拿个吸管啊？哎，那会儿哪有吸管的？他说傻呢，要不说乌鸦也挺聪明的，啊、拿那石头往里扔，哦，一扔这水。溅起来，哎，就飘起来就能喝了、哎啊。乌鸦太聪明了，对 对, 对，往里边搁的都是麦饭石。哎，那会儿也没有麦饭石。哎、小学的课文不计其数，寓意好、哎。什么老红军的、啊、黄继光啊，啊，是都有。刘胡兰啊，这都、哎、这都瞧。哈哈，每天都有动作。哎、雷锋叔叔，这都瞧、啊。那以后小蝌蚪就这样呗。哎，这都瞧。到了中学不学这个了，中学呢学文言文了，哦，接触的深了，古典文学了，哦，跟现在又不一样了。是啊，讲究什么呢？孔子。孟子、老子、孙子，对，你想讲讲，说孙子别往这儿比 啊，说老子的时候怎么不比我呢？我怕吃亏，哎，对啊，我不怕吃亏呀、啊，是的、啊，你长得像成寿的，哎，可以了，叫孔子写的《论语》，哦、对, 对对对，哎，《论语》，嗯，就是子曰，啊，是第一句，多好，嗯，很简略，没错，孔子说了啊，四个字儿，子曰俩字儿。全都包含了。哎，嗯，子曰，嗯，有朋自远方来，嗯，老高兴了。哎，老，就说明我们心里的、那个、说明什么了？那是不亦乐乎。什么叫老高兴了？就特别欢迎，看出你是个东北人了。哎、特别高兴。哎，这是《论语》嗯，后来还写那个什么《木兰辞》，知道吗？很经典，很经典。哎、对对对，就是说木兰的一个故事啊。对 对, 对，木兰大家都知道吧？啊，都知道。就是小摩托。哎，小。小木兰，哎哎，要是那撅着骑那叫趴赛，嗯、那个要是胯子就是，嘿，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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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你等会儿，你等会儿，等会儿，等会儿，谁家摩托车拧油的时候还得掰一下把呀？您那个踹人费劲儿吗？你甭废话，跟这没关系。木兰辞写的就是木兰的事儿。行行行行行，哪儿有这写？哎，您各位见过那孙越骑木兰吗？孙越，胖子，胖子啊，骑小木兰啊，只见一胖子蹲着前行。哎，对对对。那是把摩托坐进去了，知道吗？你这跟着摩托没关系，人家不是有绝对有。你看看，没有什么唧唧复唧唧，木兰当户织，不闻机杼声，唯闻女叹息。这一句就说的木兰的事儿，怎么可能、啊？不闻机杼声啊，坏了，什么车坏了？车没声了，不闻机杼声，唯闻女叹息。这女的，嗨，干了，走不了了，哎，走。是这么解释吗？绝对是这么解释。人家是替父从军，跟摩托有什么关系啊？要有摩托不就去得更快一点吗？但是没牌子，没本让警察扣了。哎，这他的经验，这没有经验。确实，这都是学习。嗯，到了大学又不一样了。大学呢？哎，你什么？你上过大学吗？啊，上过大学。哪个大学？我管理大学的。管理大学学什么的？你管了，学管理的呗。你废话，管理管理多了。那我不告诉你，停车停收停车费也是管理大学的。你怎么能想到这个呢？废话，到到到，他不是管理吗？这就管这个。到到到到到，好了好了。哎呀，哎，废话，那是怼了，不是好了。到到到啊，好了好了好了，来个压住。收停车费还有危险，你这是管理大学，跟这没关系。我是金融管理，他也要钱呀。不是，你怎么什么都能联想？你都开出半站地的，他还追你的，对吧？给钱十块，绝对管理大学，跟这没关系。要不你学点别的吧？我学什么呀？介绍你去蓝翔技校。不是，你这不穿着校服来的吗？你也穿着校服来的？到那儿学挖掘机去怎么样？你怎么想到这个的？挖掘机技校哪家好？山东技校找蓝翔了。
不是你这词儿够熟的、啊。美容美发技校哪家好？山东技校找来翔啊！哎呦呵，哎，烹饪技校哪家好？山东技校找来翔。不是，咱别老开玩笑行吗？哎，不，你倒你还问我，你上过大学吗？正嗨，干嘛上正经大学毕业？那不正经大学你也上过？还正经大学毕业？不正经啊！行行行，你哪大学的？我提了，我这大学都得吓死你。不至于，我心脏很好。你说哪个大学？我是厦大的。哎，哪儿？厦大的。我你爸爸够乏味的。厦，对，啊，咬死你啊！老师在家待着。闷儿，你爸爸的，你们家都有病吧？什么？你不说厦大的，把你兔子给你炖了。你爸爸很暴力，你知道吗？没听说过厦大恐吓呀？那恐吓打小没事干了是吗？吓唬玩呗，那就谁说的？厦大的不知道什么呀？厦门大学，简称厦大的。那你这厦大的这词语有出入，能连北京大学北大的，对不对？这一说都知道啊，对不对？你这鲁南大学鲁大的，哎，行，天津大学天大的，我们厦大怎么了？那你要这么说我还逗大的呢，我逗电大学的，我这有病。逗电他妈有大学吗？一个县城有大学吗？你要说你是狼大的我们都信，狼方大学城有啊。你逗大的，你学什么专业的？我豆腐丝专业，你管我呢？豆腐丝专业得是高大的呀，高倍电大学呀，对吗？这就是专出豆腐丝儿啊！行行行行行，高倍电大学小回响系的，有这有这，你有这戏呀、啊，对不对？你这你一点都不严谨，你高，你有劲吗你？你有劲吗你？就冲你这样，今天晚上你就是八大的，知道吗？你八宝山大学的，我告诉你，八宝山大学学什么的呀？你炉子系，我告诉你，专门学完就烧你。甭废话，你都不爱养八十个屎浪给你推炉子里，又想起屎个浪。对，这算你孝子，八十个屎浪是你孝子。讨厌这人，屎浪给你打翻，屎浪给你爆罐，那你看得见吗？不是你这人够多缺德，你我还给你撒点孜然呢，知道吗？拿你当大腰子都烤，知道吗？还我还八大的，好家伙！你看这就是疯牛病，你知道吗？谁疯牛病、啊？我跟你说，缺德！说上一大学容易吗？啊，行，对不对？学会了物理化，找工作好找吗？怎么不好找、啊？但凡好找，谁他妈说相声啊？找着工作不就找着工作了吗？说相声干嘛呀？那你上学就没好好学，知道吗？谁是也是也是，这上学的时候，大学的时代都是美好的啊，都憧憬大学时代。当然了，真正为什么大学时代他搞对象合法呀？对不对？你这模样的还搞对象？当然了，你不训屎个浪吗？你怎么搞对象？我去屎个浪也全为了你，你甭废话，给你推炉子里。你这模样的还能搞上对象？当然搞上对象了，怎么可能？对不对？我跟你说，我搞对象，他们那电影都是按照我们这原文写的。哪个电影啊？那些年我们一起追的娘们儿。哎，对，那些年我们一起追的女孩，追着了就成娘们了。哎，你要追着了还成女孩，你就别追了，知道吧？那你废话，这要真追着了，毕业以后再结婚，那不就是老娘们了吗？那不就是？进化学学得很不错，没听说过，确实爱着我学习小时候追女孩，哦，追不着，是啊，哪就各位想那么容易啊？小花，我们要不追她是小花吗？哎呀，呵，没事，我们弹个吉他，你还会这个？哎，我们都是文艺青年，对不对？啊、我们都是普通青年。我看你像第三种，第三种青年。哎，说到头里是谁的？我说，哎，弹吉他，嗯，大盆的热水啊，哦，夸夸的泼呀。嚯！受了受不了，那儿烦你们了，对不对？沮丧了，不是什么干什么都是头一次成功的，是吗？失败过啊，真正失败后来啊，经常的非常沮丧，怎么办啊？把自己憋在屋里头哦，不出门，嚯，认真的学习，这会儿知道学习，哎，太对了，嗯，这是自己的动力，应该的，哎，后来嗯，通过自个儿的努力，怎么着？我是我们学校的团总支部书记。你还是书记？哎，怎么可能？不用磕头，不用磕头。我没跪下，我疯了，一听我就跪下。我诗社的社长，什么？诗社的社长，您这要饭出身？什么叫要饭出身？施舍吗？不是，给点吧。
没钱吃早点了，哪个饭卡空了、哪个诗社呀？哪个诗社什么意思？大学里边都有什么什么社啊？我们这也有什么呀？学习诗词的诗社，诗词就诗社。哎，对了，写诗写的最好。嚯、为什么最后喜欢写诗呢？为什么呀？因为通过诗词能抒发我个人的情感。好多人都是这么想的。哎，经常有大作发表。你还写过？当然了，摘一个念念，我们听听来。合适别吹，来来来，当着大家伙给念念，来来，大伙咱鼓掌欢迎欢迎行吗？哎，让他念一个，来来来，行，那我念念啊，今天对不起大家伙、我有点感冒、跟这没关系，稍微词好就行，写一个啊，咱别老捋这头发行不行、谢谢大家、这是你诗社的同仁是吗？都有这句，你瞧。当初哦，是你要分开，分开就分开，现在又要用真爱把我哄回来。爱情不是你想买，想买就能买，让我分开，让我明白，放手。你的爱哟哟 check it now、check it now、行了、怎么样我可以骂街吗？这么多观众呢，你是那我无话可说了，我告诉你，这不是歌词，这是你写的吗？谁写的？人家有词谁写？大声说谁写的？大声说出来！我不知道谁写的，就是我写的。臭不要脸的！